好，这一节我们来看一下这个题目怎么解。那我们先把题目看一遍。题目是说，一根不系枝样的棒，长度为 L， 一端固定，棒的终点穿一个枝样为 4M 的 A 球，棒的另一端拴一个枝样为 M 的 B 球，如右图。当棒从水平位置下落到铅质位置时，请回答下列问题。第一个小题 ，A 球跟 B 球速度量子为。第二个小题，棒的 OA 段与 AB 段所受的张力为何？那我们现在把题目的题干用这个图来呈现。我们说这是一个很轻的棒，质量不计。那现在以左边这个地方 O 为一个转轴，棒的中间 A 点放一个质量为 4m 的一个支点，棒的最右端。我们放一个 B， 质量为 M 的一个支点。那如果这个棒子铅质下落到铅质位置的时候，那 A 点的速度我们设为 VA，B 点的速度我们设为 VB。我们看第一个方法，我们说如果系统只有受重力时，那会满足力学能守恒。我们现在若把 B 点的位置的重力位能当零，那棒到铅质时角速度我们设为 Omega。 好，一开始的力学能我们说是等于 4mgL 加 mgL， 等于后来的力学能是 4mg 二分之 L 加二分之一 4m 乘以 VA 的平方，加上二分之一 m 再乘以 VB 的平方，这个我们把它当第一式。VA 呢会等于二分之 L Omega， 这当第二式。VB 呢会等于 L Omega， 当第三式。那如果将2跟3这两个式子带入第一式，我们整理一下就可以得到 3mgL 会等于二分之一 4m 括弧的二分之 L Omega 括弧平方，再加上二分之一 m 括弧的L Omega 括号的平方。那我们一项整理之后呢，会得到 3mgL 会等于 ml 平方 Omega 平方，所以我们得到 Omega 是等于 L 分之 3g 根号开根号，所以 VA 呢会等于2分之 L Omega， 如果把 Omega 带进来，那就会得到4分之 3gL 开根号。 VB 的速度呢会等于 L Omega，那把 Omega 带进来就会等于 3GL 开根号。好，这是第一个方法。好，我们要讲解第二个方法的时候，我们要有个先辈知识。第一个就是系统的转动惯量 I 会等于 Sigma 的 I 等于1到 N MI RI 平方，那这个 R 的话是指点到转轴的距离。第二个呢是转动动能 K 会等于二分之一的 I Omega 平方。那我们现在系统若以 O 为转轴， I 就可以写成 4M 乘上括弧的二分之 L 括弧平方，再加 ML 平方，就会得到 2m 的 L 平方，这个我们把它当第一式。我们如果设棒到铅质时角速度为 Omega， 那我们由钢体的转动的功能定理，我们可以得到 4mg 乘以二分之 L 加上 mgL 会等于二分之一的 I Omega 平方减掉零，我们把它当第二式。如果把第一式代入第二式，那 Omega 就可以写成L 分之 3G 开根号，所以 VA 会等于2分之 L Omega， Omega 带进来的时候就会等于4分之 3GL 开根号。那 VB 呢是等于 L Omega， 一样 Omega 带进来就会等于 3GL 开根号。这是第二个方法。
好，我们看第三个方法，以 O 为转轴，转动惯量 I 是等于 4m 乘上刮幅2分之 L 刮好平方，加上 m L 平方，就会等于 2m 的 L 平方。这个把它当第一式。那我们如果设在 A 跟 B 角速度为 omega 啊，这是 A 跟 B。那角加速度呢，我们设为 alpha。力矩呢是 4mg 二分之 l cosine 西塔加上 mgl cosine 西塔等于 i alpha。那这个 l cosine 西塔呢，就是这一段的 l 投影到这个地方啊，是力 B。那 l 二分之 l cosine 西塔呢，是这一段投影到这边是一个力 B 更正。那 l cosine 西塔呢，是投影到这边啊 ，B plus 投影到这边的力 B。所以呢，整个的力矩是再讲一次。4mg 乘以二分之 l cos 西塔，加上 mgl cos 西塔，就会等于 i alpha。这我们把它当第二式。那如果将第一式代入第二式，我们就可以得到 3mgl cos 西塔会等于 2ml 平方 alpha。那 alpha 呢，我们整理完之后呢，会得到 2l 分之 3g cos 西塔。现在 alpha 呢，可以写成 omega 对 t 微分。啊，也就是 dt 分 dωmega， 所以等于呢，可以写成 dθ 分 dωmega 再乘以 dt 分 dθ， 因为我们可以把这个分母跟分子同时乘以 dθ， 那所以这个会等于 omega 是 dθ 对 t 的微分，再乘以 dθ 分 dωmega。好，那我们就会得到 omega dωmega 会等于 2L 分之 3G 再乘以 cosθ dθ。那我们现在把等号两边同时积分，就得到 omega 对 omega 积分。那它的开始的 omega 是0，积分到 omega 会等于 2l 分之 3g 提出来对 cos 西塔积分。那它的开始角度从0度到90度。那等号左边的积分结果是2分之 omega 平方加 c。那我们从0到 Omega， 右边呢是 2L 分之 3G 刮幅 sin 西塔加 c 刮幅，那它的角度是从0度到90度。那我们现在把这个下界上界带进来，算完之后就得到等号左边就是2分之 Omega 平方，那等号右边我们把这个0跟90度带进来去做计算，就可以得到刮幅sin 90度加西塔刮幅减掉 sin 0度加西塔刮幅再整个刮幅。好，计算的结果呢就得到 2L 分之 3G。我们就可以得到 Omega 是 L 分之 3G 开根号。所以呢 ,VA 呢会等于2分之 L Omega。Omega 带进来就等于4分之 3LG 开根号。那 VB 呢是 L Omega, 把 Omega 带进来就会得到 3LG 开根号。好，这是第三这个方法。好，我们现在来看这一题第二小题的问题。题目要我们求棒的 OA 段与 AB 段所受的张力为何？那我们现在看右边这个图。现在这里 O 当作一个转轴，这是一个轻的一个棒子。那中间这个地方放一个 4m， 啊，在二分之 L 处，在最右边的 L 处放一个 m 的一个支点。那现在从水平呢，让它铅纸这样荡下来。那摆到这个铅纸这个位置的时候，我们说 A 点的速度，我们就用 VA 表示；那 B 点的速度，我们用 VB 表示。那我们先来分析一下 A 啊这个点啊，实际上是 4m 所受力。第一个，它有受重力是 4mg， 还有 AB 这一段的棒子受力，我们写成 T 的 AB， 还有一个 OA 这一段的棒子的作用力。写成 T 的 OA， 那现在看一下这个力呢，应该是比较大啊、哦。它减掉这两个加起来，应该怎么样？还有剩才能够当做向心力，把这个 A 呢往这边这样拉过去，转弯以 O 为轴心这样子。那 B 点的作用力呢，应该有 TAB 跟 MG， 那这个 TAB 应该比 MG 大哦，才有办法这个减掉这个还有剩，那拉的 B 啊、哦、绕着这个 O 啊、哦、这样转过去。好，那我们现在看一下，我们之前第一题，我
我们已经知道解出来是 Va 的速度，就是四分之三 Lg 开根号，我们再把它当第一式。Vb 呢，我们也解出来是三 Lg 开根号，我们把它当做第二式。那我们看 M 这个点啊，这个点就是 V 点，它的受力我们先刚分析过了，就是 Tab 减掉 Mg 啊会有剩啊，会等于呢当做什么向心力就是 Mac， 就是 M 乘以 L 分之 Vb 的平方，这个我们把它当做第三式。那我们现在如果把第二式带到第三式的话，我们就可以看出说 Tab 把 Mg 移项过来，就等于 Mg 加上 M 乘以 L 分之根号的 3Lg 瓜弧平方，那就会等于 4Mg， 这个把它当做第四式。那我们再看 4m 这个受力，我们说这个 4m 受力呢，我们刚刚已经分析了，就是 TOA 向上减掉 TAB 再减掉 4mg 向下，那有剩就会当做什么向心力，那会等于 4m 乘以 AC 啊，这个是 AC 是二分之 L 分之 VA 的平方。那我们现在把它这个移项过来，移到等式右边过来，就 TOA 会等于多少？TAB 加上 4mg 再加上 4m 乘以二分之 L 分之 VA 的平方，这个我们把它当做第五式。那现在我们如果把一跟四带到第五式来的话，那 TOA 就会等于多少？等于 4mg 加上 4mg 再加上 4m 乘以二分之 L 分之瓜弧的四分之三 Lg 根号的平方啊。那我们算完之后，这个就等于14的 mg。好，那这一题呢，我们就讲解到这里。